上个视频三杰拉问我为什么狗狗顶着车，我也很想知道。在医院还想着怎么没人弹琴这一点，我很快告诉你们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站也不是坐也不是的时候，还好我戴了耳机来听。2022年的第94天，我书包背了一只好大的鸡腿，一边走一边看哪里适合我坐下来吃。我感觉自己变得好奇怪了，以前我写日记是东藏西藏，因为不想被偷看了。后来买了一本可以上锁的日记，而现代的日记好像是怕没人看多一点。昨天部落格时代认识的一个姐姐，她又来问我怎么把脸书关了，我说做视频没空去看脸书。姐姐好几次都叫我不要把文章全部关起来，尤其那几片他特别喜欢叫我放出来。回头看还是觉得自己写的不好，可是好过现在已经什么都写不出来了。当一个舞者刚晓得怎跳的时候，他就快要退出舞台了，因为舞蹈近乎残忍的高贵。当一个舞者刚晓得怎跳的时候，不容许越来越多的身体的自觉逻辑上完美的舞蹈。但我在读世界舞蹈史时知道许多例外。对于伟大的舞蹈家而言，舞蹈是永恒而无所不在的。奇怪啊，这些鸽子都不走，我就不敢拿出我书包的鸡腿出来吃。我感觉好像他们在等我拿东西给他们吃。当我往后退的时候，有几只跟过来，他们肯定很饿了。